看起来很奇怪。哎呦，我要买，一起来哦！这么塞啊？它也是给你不同鼻梁的 size， 很小。这个应该要贴在鼻翼两侧。你现在先呼吸看看。哦，塞塞的，那你就把它放上去，它就吸住了。要确哦。没有，没有吸住吗？有吸住，但它没有分开。我们看说明书，我好像贴太低了。有喽。有哦有。我长期看耳鼻喉科，我的右边鼻腔比较窄，边觉得接得到气，可以稍微甩一下头，看它的牢固性。蛮老的。236而已。超值哎，花200多块解决一个家庭的问题。昨天睡觉鼻塞，打呼太大声，被老婆赶出来。解决昏会有一点，但我觉得它带来的好处可以cover过舒服感，我觉得蛮好的。这个236台币，你们会买吗？